在高雄的中正二校发生学生囡仔集体食物中毒，这卫生局昨暗时接到通报，讲这国中1年仔的尚无有42个人，13食暗顿了后呢，就开始吐骨流，送病医了后，情形是有变较稳定。高雄市卫生局就表示，是外包厂商入去学校内面煮食的，稽查现场是有发现到这鸟鼠甲家蛇的形状，而且这实在无过关离开涂骹顶确实，已经下令暂停7天，也着爱消毒。来到中正二校厨房，卫生人员为环境检体到车柜食材拢带回检验。市政府10时暗时接到通报，前日天暗顿了后，中正二校学生囡仔好亲像真侪人食物中毒。到15下晡1点前，拢总42个国一学生出现发烧、吐骨落瀉，即种单位到镜头。现场采回10余检体44件，环境检体4件，将视检验结果依法办理。针对发病个案及厨工进行人体采检，预计共16人，感染病源采检厘清中。后来餐饮由外包厂商采买食材了后，使用学校的厨房煮食。市政府稽查作业场所，发现食材无离开涂骹，冷藏冷冻区无温度记录表，洗水槽无洗手液、拭手纸这缺失，甚至出现鸟鼠、家蛇、糊尘，要求厂商为15至21停止供餐7天，全面清洁。学校目前已经配合高雄市卫生局入校实施疫调及查验，针对伙食作业区以及学生用餐环境实施查，并将食物检体予以采样，以厘清学生身体不适原因。学校安排协助17个学生囡仔就医，经过诊断是上呼吸道感染，也甲肠胃炎，拢已经转来学校休困。会配合疫调，这个相关查察，嘛会加强环境卫生甲饮食的安全工作。高雄市政府已经要求厂商限期改善，若无会罚老板至2亿，嘛袂当复工。听候检验结果会依法办理。记者综合报道。